清新大方的粉嫩桃花款，用上排比花技法就能完成。今天艾米就带来这个款式，快准备好这些工具吧。用底胶完成打底后，先用平头光疗笔取小鹿笔刷胶的35号乳白色涂刷整甲。照灯，重复上色。照灯，接着用27号银白色给甲面上色。照灯，用 JFY 日系彩选甲油胶的35号粉红色刷在甲面前缘和后缘局部。照灯，重复上色。继续照灯，然后用斜头排笔取多尔氏彩绘胶的02号白色，在靠近前缘处画上两片花瓣。照灯，继续叠加上色，注意颜色的自然过渡。照灯，接着用小鹿笔刷胶的65号红色加深花蕊部分，再往花瓣方向稍稍晕开。照灯，刷上粘钻胶，固定好贝壳片。照灯，接着刷上加固胶，平整甲面的同时，也能让花朵更有层次感。照灯，按照相同的操作画上第二层花瓣，同样是要重复上色，增加饱满度。记得要分别照灯哦。用少量红色在花朵中间晕染上色。照灯，再用20号浅粉色轻轻刷在花瓣上。照灯，在花蕊部分刷上粘钻胶，固定好金箔。
吊灯，用小笔取白色勾了一些细线和圆点。照灯，最后整角刷上封层照干就好啦。艾米的排笔花技法你都学会了吗？快快练习并交作业吧，商品链接在下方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